凌晨2点26分，监控显示楼梯间有人经过，楼上是空房，每晚却发出诡异的声响。半夜的声音有时是低语，有时是拖椅子。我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疯了。邻居说楼上空了3年，没人住。幻听不会这么规律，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1年前母亲过世后，继父帮忙整修房子交给我。我接下这案子，是因为这件事远比表面更复杂。